朋友啊，首先我们赶快从这个卫星云图来看看，现在海面上还真的很热闹呢。目前3个台风，首先呢，我们先来看这个紫檀台风。紫檀台风现在就在南海这一带哦。那事实上差不多呢，因为它现在尽是自流，但是它对台湾没有影响。好了，那现在呢，我转个身，我们赶快来看看这沙德尔台风啊，后续真的要好好紧盯着它了，因为它对台湾是有威胁、是有影响的。但是今天早上8点的时候，又形成了一个台风，这是呢今年的第20号台风，名字叫做闪电台风。好，这闪电台风事实上，它其实接下来环境场并不是很好哦，所以差不多在1-2天，它其实就会减弱，然后并到整个大的低压带当中了。它跟沙德尔台风也不会有什么交互作用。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就是沙德尔台风了。它现在呢是一个中度台风，是一个中度台风的上限。好，接下来它往西北西的方向走，预计礼拜3就会走到琉球群岛附近。好了，过了琉球群岛，从这个预测中央气象的预测路径，大家也可以看到，它几乎是以下坠球的方式，然后靠近台湾。这次呢，以这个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来看的话呢，到底为什么它会下坠呢？事实上，整个环境场真的很复杂。这沙德尔台风啊，你知道它是一个在大低压带当中形成的一个台风，然后呢，在大陆这边华中、华北这边又有一个南亚的高压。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它随着这个大低压带，然后走到琉球，过了琉球之后，自然而然顺着低压带这种逆时针旋转的方式，还有北边这个高压也挡着它，它呢想要往北走也走不上去，所以自然而然就呈现一个下坠球的方式，然后呢过来影响台湾。好的是什么？好的是第一个，目前呢从这个世界各国的模式预测来看的话，其实大家是有一些呢共识的。大部分你可以看到，包括了 Google 的 AI、欧洲的 AI、美国的传统模式跟欧洲的传统模式，现在呢都有一点朝向西南西的方向，然后走过来。但是这其中我们还要来看美国 AI 的话就不太一样了，他认为其实它不见得会下坠而是朝西边的方向走。所以我们要告诉大家，是不是这次沙德尔台风呢，就是一定会用下坠球的方式来影响台湾呢？也不尽然，因为目前我们也是看到另外的一个有一些模式呢，认为是往西偏。好了，下坠的方式影响台湾，跟往西走直接进大陆，这个影响对台湾的风跟雨的影响又完完全全的不一样。这一点，我觉得我们必须把这个现象告诉大家，好让大家在接下来几天呢持续在观察。好了，另外呢，影响的时序部分呢，我们也要来带您来看这一条路线。这一条呢是沙德尔中央气象署对沙德尔的预测路线。好，如果按照中央气象署的预测路线不变的话，也就是呢，它现在是一个中度台风的一个上限。当然了，它过了琉球之后，甚至当它到了礼拜4、礼拜5来到台湾这边的时候，它的强度是会减弱的，暴风的半径是会缩小的。现在它7级风的暴风半径来到呢250公里那现在是中度台风上限，等它来到台湾的时候，不排除会减弱为一个中度台风的下限到轻度台风的上限。好，如果按照现在中央气象署的这一条路径来告诉大家差不多呢在礼拜4的时候上午10点钟，它其实就接触到台湾海警的警戒线了。然后呢，在礼拜4的傍晚，它就暴风圈就会碰触到台湾基隆北海岸的陆地了。照这样来看的话，礼拜5的早上清晨这一段时间是沙德尔台风距离台湾最近、暴风范围影响最大的时候。好了，因此在这样的情况之下，礼拜3预估呢，上午的时候，气象署就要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了。然后呢，到了礼拜3的晚上，气象署也要针对沙德尔台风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了。以这样的一个路径的台风非常的少见所以呢，影响的话呢，主要就会是落在北部、中部以北，还有
东北部。风跟雨的影响，我们后续再来做观察。主要呢，接下来的时间还是要来看看这一次呢强劲的西南风所带来的豪大雨甚至超大豪雨的威胁。从雷达回波图，我们再次提醒。上半天的时候呢，今天累积到现在呢，12个小时，在台东的东河已经累积了360毫米这样的一个累积雨量，花莲的富里也有360毫米。那呢，我们要特别提醒注意就是呢，因为现在啊，整个呢低压再搭上强劲的西南风，甚至东边是有一点偏南风跟东南风的影响情况之下，今天整个东半部地区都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雨量，尤其重中之重会是在花莲这个地方。那花莲呢，要特别提醒，就是呢，包括了苏花公路、崇德路段，还有就是啊，包括堰塞湖的部分，随着这种强降雨，一定要特别小心跟警戒。以现在的时雨量来说，花莲的凤林啊，还有35毫米。那另外呢，屏东的狮子乡，还有呢，台东的成功，甚至南部地区的台南、南化这边，现在的时雨量都是呢30到34毫米左右，持续都还是强降雨的。中部以北来看的话，要小心的就是今天午后加上热对流的影响，也不排除会有这种呢大雷雨的情况出现。所以未来这几天的一个天气变化，我们持续提醒，在这个南部跟东半部这种呢超大豪雨、大豪雨的警戒啊，到底要到什么时候？今天在一整天的时间，然后礼拜2跟礼拜3，随着低压带呢逐渐的西移之后，整个降雨的情况会开始逐渐的减缓下来，雨势上会减小了，雨量上也会变少一些了，但是不是不下。还是会下，但至少可以让呢南部地区、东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们好好先喘一口气。然后呢，要特别提醒，就是在这2天，中部以北到东北部观众朋友要赶紧做好防台准备，因为呢，这个台风沙德尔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就是从礼拜4的晚上一直到礼拜5的一整天。那预计呢，中部以北，特别是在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甚至不排除会有豪雨等级的雨量，到最后我们还是要观察它的路径变化，才能够看到底整个风跟雨的影响如何。也提醒大家要随时锁定我们的气象时间。再把时间交还给静怡啦。